无奈之下，他只能趴在地上伸手去摸，却摸到一滩湿乎乎的东西。他凑到鼻前闻了闻，下一秒，眼看羊被拖进了森林，他却束手无策，只能绝望地吼叫。这诡异的森林到底隐藏着什么呢？转眼天气变凉，外面的捕兽夹常常空着，食物变得非常匮乏，虽然还能勉强度日，但再也没有献祭丛林的贡品。男孩万念俱灰地瘫坐在地上，远处突然传来一声枪响，男孩循着枪声的方向走去，竟然发现一头梅花鹿，而且好像已经死了。正在此时，一个男人突然出现，说这是他的猎物。陌生人的出现吓到了男孩，他拔出匕首对着空气胡乱挥舞。老黑急忙道歉，说自己不是坏人。发现男孩双目失明，他说愿意跟男孩分享猎物，只希望能在这里休息一晚。老黑正在沙发上睡觉，男孩拿着匕首站在他面前，但他却毫无察觉。不知为何，男孩并没有对这个陌生人下手。他回到房间准备休息，两人被同事惊醒。